那里有一艘废弃的船，那么大的船，上面一定有不少宝物。我们赶紧上去看看。好多财宝，这下我们发财了。老肥，你有没有听到有人在唱歌？两位好心人，救救我吧！我说姑娘，你就不怕我们两个是坏人？几天前和家人坐此船去京城，没想中途遭遇了海盗，家人们都被他们杀光了。我躲船底的甲板里才活了下来，船上的食物也吃光了。我也不会游泳，眼看就要等死。幸运的是遇见两位，只要能带我离开这里，小女子愿意为你们做牛做马。做牛做马就不必了，看你长得有几分姿色，以身相许便是。择日不如撞日，今夜就办妥此事便好。姑娘可否依了？我说老肥，总有个先来后到的。比起救命之恩，这些又算得了什么？只是在此小女子很是难为情，恩公随我上船头便好。小美人，甚好甚好。这家伙都1个时辰过去了，有些不对。海盗劫杀船上的人，为什么没有把财宝拿走？我要上去看看。